大家好，这两天武汉的方舱医院已经建得差不多了，马上要收治病人了。那么什么是方舱医院呢？其实这是应该是一个军事上的一个问题，一个名词，就是可移动的医院。这些打仗的时候啊，为了救助伤员呢，那个病房救助的医院呢都是活动的，都是可以像装积木一样拆装的，一个盒子一个盒子的。那么这些医院装建起来非常迅速，移动了也很方便，但是这个医院里面呢，麻雀虽小五脏俱全，那么移动特别方便，那么救治病人呢也非常及时。因此现在武汉要发动十几二十家的体育场，包括一些民营医院的大楼呢，要建方舱医院，那么这样的话呢，提供医疗服务的能力就非常强了。